鱼缸清洁工具推荐：沃威朗3合1刮刀刀。传统的鱼缸刮刀刀对鱼缸边角的缝隙无法清理，这款刮刀刀尾部隐藏了一个清洁毛刷，可以很轻松的清洁鱼缸的边角。搭配的6厘米宽的刀片，清洁整缸也是轻松丝滑，不在话下。多了一个小毛刷，才能实现鱼缸的无死角清洁。把手处自带挂钩，方便收纳，用完直接挂鱼缸上就行。41厘米和61厘米2种尺寸选择，附赠10枚刀片，方便替换使用。